哎，各位好啊！一转眼又到周末了，太快了。老布还是先祝各位朋友周末愉快。上集说的是两个闲板小故事，一个是在日本漏船了，还有一个是在拉各斯让人给抢了。跑船就这样，什么奇葩事儿啊都有可能发生。其实还有不少，就是想不起来了。什么时候想起来啊？哎，我什么时候穿插着跟你们聊聊。今天还接着说我去泰国，这是我头一次去泰国，所以还挺期待的。在那动员会上，我们人事经理啊还特地嘱咐我，告诉我你这次啊戴罪立功，好好表现啊！你想要这次要再惹祸，咱可新账老账一块算。我说您放心吧，领导，保证好好干。没过一个礼拜，我们就出发了。那阵北京到泰国没有直达的飞机，先从北京飞广州，然后从广州倒飞机再去曼谷，反正折腾溜溜一天。大早起来6点从天津出发，然后到了泰国已经是晚上10点11点了。出关的时候还遇见麻烦了，遇见嘛麻烦我记不住了，反正是又给公司打电话，然后又给泰国这边那代理打电话，反正折腾半天啊。从那个泰国机场出来，已经半夜1点多，快2点了。就这个点儿，从那机场一出来，呜的一下子，就跟进了蒸笼似的啊！哎呦，又湿又热呀。代理还不错，哎，租了5辆车，有小轿车，还有小面包车，都有空调。反正把我们这20多人，哎，连行李都塞进去了。然后开车就走，我大副、三副、石油长，还有一个代理，我们在一辆车里。在车里我就问那代理，我说咱这是去哪儿啊？代理告诉我 hotel。 我一听 hotel 不错，宾馆啊。我说远吗？那代理看了我一眼，没搭理我。哎，我这暴脾气啊，当时我这脾气就上来了。我说你没事吧？我问你多远，你怎么不说话呢？他看我有点要翻死，极不情愿的啊，挤出俩字来，不远。嘿，给我给气的啊，这窝的。你说你翻死吧，你还没法翻死，人家回话了，不远，你还想干嘛？给我气的咯喽咯喽的，上不来下不去的。师傅说算了，少说2句吧。我想也是，出门在外，万一遇见地头蛇呢？还真不太远，也就开了那么20多分钟。我们这几辆车啊，哎，陆陆续续的就来到一个大院子里头。我一开始还想，我这不 hotel 宾馆吗？这不像啊，这像个大车店，都是小平房。那阵不懂啊，不懂这个 motel 汽车旅馆这概念。虽然有点小失望，但总算是到了住的地方了。而且那阵已经半夜2点多了，又困又饿，有个地方住就不错了。然后就分房间，我这不副领队嘛，哎，自己一个房间。领完钥匙找房间，一开门立马傻眼，没见过这摆设。那床啊是圆的，一个大圆床。那屋里啊以粉色为基调，什么窗帘啊、床单啊、蚊帐啊、灯啊，全是粉色的，整个就一泡房。感情这代理给我们找的地方啊是个情人旅馆，不过还挺干净，而且啊里头还有空调。一进屋把空调打开，然后放水洗澡，洗完澡从冰箱拿瓶水出来，把电视一开，垫着看会儿电视，哎，然后睡觉。打开电视一看，好嘛，大黄，换个频道还是大黄，再换一个还是，一共就3频道，全是大黄。估计是那闭路电视24小时不间断的放炮带的。刚看一会儿，哎，老鬼过来了，一进门看见我这床就说，哎，你这也大圆床，我还惦着跟你换换呢，我那屋也大圆床，这没法睡觉啊。我这怎么没法睡觉了？躺那不睡着了。他说你试试吧，一会儿就掉下来。不行，我得看看别的屋，看看有没有正经点的床。我说哎呦，你不累呀？赶紧回屋睡觉吧。他不行，
这床我睡不着。他走了没一会儿啊，我那迷迷糊糊也睡着了。这觉睡得还挺香，一觉睡到大天光。早7、8点，我睡得正香，这老鬼又来了，咣咣咣砸门，告我起，赶紧起，吃早点了。我记得以前跟各位朋友说过，这老鬼虽然50出头了，但是他心性跟小孩一样，就是一少年儿童，一天到晚嘻嘻哈哈，一点正经都没有。不过把我们叫起来吃早点还是不错的，从昨天下午到现在还没吃东西了，就在飞机上吃了几块饼干。昨天晚上从机场出来跟代理提了，还没吃东西了。不过代理没打那茬，那意思你们公司没告诉我们给你们备吃的，就补一晚上吧，明天早上起来就有吃的。我一看这早点还真不错，虾仁炒米饭跟咱国内的炒米饭不一样，它这米饭酸甜口的，有股柠檬的清香，而且那大虾仁啊老大个的，而且还不少，里面全是虾仁，然后配点泰国那朝天椒切碎了泡在鱼露里那小咸菜，就是那小咸菜吃这炒米饭，哎呦那好吃，也可能是饿的啊，反正就觉得哎呦这炒米饭真的好吃，长那么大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炒米饭。其实还有别的啊，汤嘛的，但是我都记不住了，我就记这炒米饭了，哎呦真好吃。吃完早点，大伙都没事了，开始啊你到我屋串，我到你屋串。我这一看呢，好嘛，除了我们这种大圆床啊，就是那种新型的床，就这2种床。我这还好点，自己一屋，有那俩人一屋的，睡觉都没法睡。你想俩大老爷们睡一个大圆床上，那怎么睡多别扭。而且哥俩没事再看会儿炮带子，万一这没憋住发情了怎么办？原来我们以为啊，最多在这住个1、2天就该上船去了，结果没想到啊，我们在那一住了半个多月。一开始说是这船啊，还没进港了，在锚地抛着锚了，进不来，等它进港我们再上船。其实根本就不那么回事儿，这船在泰国的锚地已经待了2多月了。我们前面那波船员应该是韩国的，他们一上船一看这船，哎呦那么破，人家不干，人家要回国。结果呢，这船东不给钱，不给工资，不给工资呢人就不走，人就在船上航着，也不开船，跟船东在那拖，看谁拖过谁。这船东肯定拖不过他们，最后没办法，把钱给他们了，他们这才同意走。等我们后来接班的时候呢，我们跟他们一样，我们也不开船，我们也要求回国，但是工资得发，在船上待1天得发我们1天工资，斗争了1个来月我们才回国。为嘛说是泰国暴动呢？这我以后再说啊。反正我们在这情人旅馆里待了半个多月，倒是不错，每天挺悠闲的，没事干，早点、中午饭、晚上饭，然后没事看看炮带子，要不就逗逗那帮小服务员，都是15、16岁的小闺女，还都挺可爱的。他们不每天早起来得给我们收拾房间吗？叠叠被啊，换换浴巾嘛的。他们每次进来的时候，可能是这个旅馆的要求啊，他们都用那个笤帚，那笤帚棒把这门给支上，那门不能关。每次都是把门支好了以后，他们才进来收拾东西。我有时就逗他们，他们把那门刚支好，我过去啊，诚心把那笤帚啊，一脚踢开，那笤帚一踢开，那门不就关上了？正收拾东西，那小闺女一看，哎呦，赶紧过来把那门再开开，这笤帚再支好。等他一扭头呢，我再把那笤帚踢开，然后他再把那笤帚给支上。其实现在想起来挺无聊的，这不神经病吗？那么大岁数。可是当时觉得啊，太有意思，乐此不疲。说实话，我这属于文明的，我们那还有更恶劣的。我们那大台小孩那年还不到20岁了，他们家老爷子在天津市应该是那么一小有名气的人物。他呢不学无术，天天在外头惹是生非，结果家里一看脱门子，给他弄床上来了，还让他跑船上挣点钱，干点正事儿。他这是第一次上船，这小子太嘎了，他跟三富睡一窝，那三富岁数也不大，也倍儿嘎，俩人凑一块儿去了。这三富虽然嘎，但是没有这大台胆儿大，
这大台胆儿太大了，真敢下手啊！每次那小服务员进他屋，他都得占点便宜，不是上下其手啊，就是把人抱起来扔床上生扑。那帮小闺女也不恼，还都挺高兴的，都愿去他屋里收拾屋子去。平常没事的时候，也愿意跟他打打闹闹。这大台确实啊，小伙挺帅的，个儿也高，关键是胆子大，敢下手。可这泰国小闺女呢，还就喜欢他这胆子大，敢下手。我们就在这旅馆里住着，也出不去，没有钱。我们一般上船的时候都不带钱，最多也就带个几百块钱人民币，因为到船上就有钱了，带着钱也没用。结果没想到在情人旅馆里待了半个月，也没钱呢。从第2个礼拜开始，老鬼和大富天天给公司打电话，天天找代理要钱啊，你得给我们点钱啊，没钱哪行去？一直到第10天，才发了我们点钱。我是大概不到300块钱，其实就是基本工资，按天结10天的钱先。但300块钱在泰国也不少钱了。那阵儿发钱第1天，我老鬼、大富、石油长还有代理，我们5人就出去吃去了。因为天天吃炒米饭啊，这炒米饭再好吃太腻了。我记得那顿饭一共花了470铢，多少钱呢？当时啊，1个美金换40铢，470铢不到12个美金。吃的还挺好，吃的嘛我记不住了，但是我记住那个汤，菠萝苦瓜汤。不知道人那汤怎么炖的，那苦瓜炖的倍儿烂，都面了，入口即化，而且也不苦。后来我回国自己买苦瓜，我拿高压锅炖，怎么炖那苦瓜也炖不烂，总是那么哏硬的。但是我在泰国吃那菠萝苦瓜汤，怎么就那么好吃？吃完饭，老鬼问代理还有嘛好玩的地方吗？代理说白天哪有去，晚上你们等我，晚上我开车带你们玩去。我们一听这个，倍儿高兴啊！预知晚上我们去哪玩去了啊？咱是下回分解。今天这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观看。